这是我见过最容易穿穿的桥梁。大塔吊轻轻一拎，预制桥梁挨个排成一列，再由工人用钢柱依次穿过去。这样穿起来的桥梁到底安全吗？难道是为了节省材料吗？江苏无锡跨桥发生桥面侧翻事故，导致事故造成3人死亡，2人受伤。近几年，国内桥梁倒塌已经造成109人死亡，90人受伤。这些血淋淋的事故伤亡都是车辆超载所致。其实我们高铁所通过的桥梁是空心，突然感到担心和好奇，为什么这些桥梁是空心的呢？而这些事故是不是和桥梁空心有关呢？为了解开大家的疑惑，局长查阅了一些资料，大家不必担心，桥梁空心并不会有安全隐患问题。我们仔细来看，它的内部结构的中间是空心的，但是它的上方有2侧的翅膀，就像是长了翅膀的箱子。这种结构被称之为箱梁。其实箱梁还分单箱和多箱，而箱梁之所以要做成空心的，其实主要也是为了抵抗压力、抵抗弯曲，也是可以提高载重能力。高铁桥梁不仅仅是需要承受着在桥梁上方行驶的高铁，还需要承受桥本身的重量。在面对这一些重量的时候，基本上都是上万吨的级别，这时候也就很容易导致桥梁弯曲了。如果桥梁本身是实心的，这时候桥身就已经很重了，还要再去承受着车和乘客，会给桥墩造成很大的压力，过重的重量可能发生危险的事故。还有个原因是壁和薄壁截面抗扭刚度很大，对于弯桥和采用悬臂施工的桥梁更友好，其顶底板具有较大的面积，能有效地抵抗正负弯曲，并满足配劲需要，具有良好的动力特以及小的收缩变形值。我们常见的箱梁多为混凝土箱梁，对于工期紧张的桥梁，会提前在独立场地预制，待下部工程完成后，便使用架桥机进行架设。同时，这些专门维护和修整桥梁的设计师们也会定期对这些桥梁进行检查。如果都做成实心的桥梁，那么显然也是不可能对这些桥梁进行开膛破肚的操作，再进行检查，看看有没有裂缝。如果这些细小的裂缝或者是一些设备出现的问题不及时的检修出来，后果则非常严重。所以局长认为高铁桥做成空心，节省不少材料，经济划算且安全。从这里也可以看出，设计师真的是充满了智慧。大家觉得还有其他原因吗？这些高铁桥又是用什么材料做成的呢？欢迎在评论下方留言。喜欢我的视频，长按屏幕小红心并点赞关注，下次会带大家去看更有趣的地方。